美洲豹空降兵夜鹰突击队中尉迈克尔向您报道。阿尔卑斯皇家海军两栖突击队中尉罗西。红色贝雷野战军闪电突击队中尉乔森。中国人民解放军特种兵部队中尉王辉。世界最顶尖的特种兵聚集在一起大比拼，究竟谁能独霸鳌头？这里是号称魔鬼训练营的国际猎人学校，有大家熟悉的海豹六队、法国的休伯特突击队，还有中国特种兵王辉和胡小龙。先认识一下什么是兵王。每天接受让人近乎崩溃的高强度体能训练，这是毅力；穿越枪林弹雨、真枪实弹丰富的演习，这是勇气；每天只能吃一个可怜的玉米粉，喝一碗清汤，这是忍耐；吃下整整一公斤野牛肉还不能呕吐，这是。如果无法承受这残酷至极的训练，随时可以敲响那象征着放弃的钟声，但同时自己国家的国旗也会被无情敲下，这对于将荣誉视为生命的军人来说，简直是无法忍受的奇耻大辱。签订生死协议之后，教官开始划分小队。王辉和胡小龙被白人看不起，胡小龙的军服和皮鞋太大，要求换，却遭到军官的训斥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只训练过欧洲和美洲的学员，希望你像玉米一样快长，尽快适应这套军服。你觉得这好笑吗？翻越木桩，爬过十米高的网墙，匍匐前进，穿过带电的铁丝网，这些常规训练身为特种兵的他们都习以为常，但接下来的训练他们笑不出来。是真子弹，这才叫从实战出发。这里的子弹炸药都是真家伙，一个炸弹鱼锅把白人士兵炸下去，胡小龙穿过障碍，一个漂亮的鱼跃，精准射中出现的枪管，王辉一个翻滚击中右侧的枪管，枪林弹雨，刀山火海，中国人就没有怕过，借助过硬的军事素质取得了第一名的好成绩。瞧不起两人的白人教官也开始对中国士兵刮目相看。接下来是毫无安全措施的爬崖训练，连续20次，每次时间不能超过1分30秒，为了加大训练难度还放出了催泪瓦斯，最后吃饭还得匍匐前进，爬得慢的就得饿肚子。一天高强度训练下来，这些食物比山珍海味还要香，一个黑人大兵吃得太快，当场噎死过去。有的人忍不住想多拿一块玉米饼，却被教官严厉拦下，因为这里有明确规定，每天只能吃一个玉米饼，喝一碗汤。最后五名不但没有资格吃饭，还要被罚打铁跑5公里。黑人士兵气得摔出帽子，抗议军官这种虐待式训练。你可以抗议，可以去告上军事法庭，但前提是必须敲响那口物钟。你不能去，小龙。钟声响起，白人士兵正式淘汰出局，随之就是他们国家的旗帜被降下。白人士兵流出了悔恨的泪水，失去的是军人的尊严，蒙尘的则是祖国不容亵渎的荣誉。小龙，为了我们的国旗。是的，为了祖国的荣誉。面对4小时的高压水枪的刺射，也不能躺下。一天高强度的训练，回到宿舍里倒头就睡。这些特种兵王没有想到第二天会有一场大餐等着他们。这是成为世界兵王的必备午餐，10分钟内每个人都必须啃完2斤生牛肉。对国外吃肉只是3分熟的特种兵来说，这简直就是小儿科。但在中国可不流行吃生肉，虽然这是当地有名的野牛肉，但是残渣在嘴里的烈腥味，差点没把两个中国特种兵送走。为了祖国的荣耀，必须忍。中国特种兵不会输给任何国家，在泥潭自由搏击战中，中国特种兵更是一路碾压众多对手。突然一人从王辉背后抱腰，企图锁死让王辉屈服，没想到王辉拐肘夹紧，再来一个搂头被摔，一气呵成制服对方。这一招正好被一个大个子看，冲上来就是一记勾拳。中国人不行，你还想来吗？我才是第一。搞偷袭还说自己是第一，胡小龙看不下去，作为一名中国特种兵不能输了骨气，脱掉上衣来一场真男人的较量。又是一个小个子，哎呀，来呀，来个大个的。看不起个子小，那就先来一击重拳，直击丹田，双腿飞踢，直接把大个子踢倒。不过大个子仗着自己身高差，一推躲开攻击，再来一记直勾拳，趁着胡小龙转身之际，抱住双腿在空中360度大旋转。小龙，抬起来撞他，撞他，来铁撞他。军官在一边喝茶，没想到中国特种兵还有一套，空中一记飞踢，直接把大个子打蒙了圈。好样的，好样的！祖国功夫，太棒了！你是喜欢中国功夫还是中国士兵？两个都喜欢。1999年8月，各国最优秀特种兵齐聚委内瑞拉的国际猎人学校，中国特种兵王辉和胡小龙是首批亚洲人。这部根据中国特种兵真实经历改编的电影，
说他是战狼的祖师爷也不为过。经过长期的训练，教官彻底改变了对中国军人的看法，夜里还给胡小龙送去了小马的军训。很快他们迎来第一次实战考核，去端掉一个全副武装的毒贩组织，目标出现就立刻行动。眼镜哥带了货，肥仔带了钱，刚掰开验货的水，特种兵的子弹就淋了上去，顿时间整个场地火光四射，炮火满天飞。这种降维打击让毒贩闪避，眼镜哥眼疾手快，看形势不对赶紧溜。一车的白粉还想带走，王辉跳上车顶打退了小卡拉马，不料一个急转弯被惯性带走。胡小龙见状迎头开枪击毙了驾驶员，扔出手雷一个侧身躲闪，成功把一车的白粉送上了田。眼镜哥办事不力，老板送他上路，心中也打起了要灭掉国际猎人学校的念头。他先杀掉将军的夫人，下一个目标就是学校里的特种兵。养伤的王辉听到外边降下国旗的声音，意识到自己必须马上出去训练，如果现在回去就是逃兵，他和胡小龙代表的就是。你得在这儿，你和我就是中国。王辉身上的伤疤是以前逃散有恐高症引起的，这次他克制恐高症，不管受伤的腿，再次强行进行逃散训练。不过事与愿违，跳入海中当场晕厥。等他醒来，强烈要求军官再给他一次跳绳的机会。王辉永不放弃的精神打动了所有国外特种兵，将军更是为这两个中国特种兵通过卫星下载了中国50周年大阅兵，坚定而有力的步伐，闪耀着威严光芒的军装，他们目光如炬，气势磅礴，动作刚劲有力，展现出非凡的纪律与坚毅。那威武之姿彰显着中国军队的强大实力与钢铁意志，令人震撼，让国人骄傲。这是最后一场结业考验，活生生的鲨鱼随处可见。作为特种兵的生存训练，活吃生物是家常便饭，但是面对杀生成瘾的鲨鱼，想要逃生就是九死一生，一名队员就要被鳄鱼死亡翻滚。王辉拔出匕首就冲了上去，对着脑门就是一阵猛刺，两人拼尽全力，直到鳄鱼没了动作，一个人继续向森林深处拐进。王辉突然意识到这里可能是个圈套，但是队长不听劝，命令大家都冲了进去。不出所料，没跑两步就遭到了守卫轰炸，没等特种兵隐蔽，就被敌人用催泪瓦斯团团围住，做了敌人的俘虏。就在这时，直升机看到营救信号，下飞机准备营救两人时，被恐怖分子劫机控制，俘虏的特种兵惨遭虐待。你们是韩国人还是日本人？你才是日本人呢！堂堂正正的中国人，不容许任何国家和任何人对我们进行污蔑和轻视。武装分子头目还想知道谁是指挥官，被王辉一头顶到了谁，头目大怒，把特种兵全部关进了水，还对他们严刑拷打，逼问谁是指挥官。惨叫声持续不断，冰冷的雨水打在他们的脸上。这个时候我不禁的想起地狱坚冰的画面，不抛弃不放弃，这才是属于男人的极致浪漫。这一刻比蒙娜丽莎的眼泪更经典。你给我上来，记住，不管发生什么，你和我就是中国。恐怖分子残忍至极，哀嚎声听得比海水还要冷。为了找出谁是指挥官，王辉被倒吊在水中折磨了整整一晚，对着嘴硬的笑容放进泥坑里准备活埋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我告诉你谁是指挥官。一个白人特种兵终于受不了这样的折磨，要告诉恐怖分子谁是指挥官。头目走过来，对着他还是拳打脚踢。奄奄一息的王辉看到这样的受累，拼尽全力站起身，五腹六脏皆已受损，然而满脸却写满了腾腾杀意，对着头目一脚踹到了水里。这一脚至少有百来公斤的力道，恐怖分子上来阻拦，不料头目想要和王辉单挑，他要见识一下传说中的中国功夫。王辉双手被绑，处处受阻，不料头目腹部被膝盖蒙堵，翻身一击侧踢，再次把头目踢翻，然后连续攻击打得头目翻不了身。但是让王辉没想到的是，这个头目竟然是他的教官。本以为一切就此结束，突然学校的救援飞机开炮轰炸大家，原来这是先前被一锅端的恐怖分子，他们抓住了将军的女儿，占领了营地，威胁校长亲自来谈判。不过他小看了这帮特种兵，手下被生擒，眼看不对想要逃跑。王辉见状百米冲刺抓住了飞机大轮子，这那是有恐高症的人，分明就是一个飞行侠。王辉混进了毒枭基地，在和医生的配合下解决看守，准备跑出船舱的时候被毒枭一伙人包围。毒枭老大得意洋洋，拿出遥控器说只要手指一按，一船的人都得死。不料王辉一个飞脚踢出遥控器，飞扑扑去，直接把整艘船都给炸了。王辉凭借一己之力消灭了一个国际贩毒组织，被国际猎人学校授予了勇士勋章，两名中国特种兵圆满毕业，中国国旗在猎人学校永远飘扬。他们的故事告诉我们，无论面对怎样艰难的环境和挑战，都要保持坚定的信念和顽强的毅力，不轻易放弃。我是大海观影，下期再见。